另外就是在申请的文件部分呢，有很多的读书计划跟 essay 要准备哈。这个部分印象中，你平均大概每个礼拜要跟 OKE 的顾问咨询2次，讨论 essay 的书写啊。这个部分觉得给你的帮助是什么？我觉得写 essay 首先就是 essay 的问题，平均会有4个，然后都要写蛮长。那我一开始都是把我自己的经历就有点像流水账去列举。OK 的顾问是让我学到，其实要用一个说故事的方式，就是要有一个动机。比如说你想要读这个科系的动机，然后你为了这个科系做过了什么活动，你在录取学校后你有什么打算？那就是以这样一个比较流畅的架构来写 essay， 那其实会加分很多，我自己觉得。所以你觉得在申请学校的各个面向里面 ，essay 这个部分应该是对你产生的帮助？写 essay 其实老师在教我的东西，我自己也有一直在不在上课的时间自己去看哪些可能段落可以更顺畅，所以其实在英文写作方面应该也是有能力的提升。是，所以对他来讲，应该是有3个部分的帮助啦。一个就是他刚才讲，就是在对写作方面的提升啊。因为我们是一个外籍顾问跟你一起写，所以可以用这个 native speaker 的角度来帮忙。第二部分就是帮你整理你未来要念的科系方向。然后第3个部分就是帮你写出一个吸引人的、有故事性的一些 essay。这个部分其实在表达你个人的特色是很有帮助。